有人来烦也熬得给上。小母牛坐飞机，你牛那什么上天了，还敢烦我的眼？你跑，我一斧子，哎，再来一斧子，滴一滴血。李信再打蓝 buff， 奥利给上，一脚给他先减减速，想走惩戒再给你减速。我还有红 buff， 一刀一刀的给你减速。哎呀，小母牛甩牛尾，净显牛那什么了，啪了一下，咱被老亚瑟给怼了。奥利给回去砍他，你还来？我一个开天巨斧，你往哪跑？锋芒毕露，真是小母牛上蒸笼，真牛那什么呀？红 buff 复活了，奥利给。上乖乖，有人一脚给他减速，被飞了！我勒个，真是小母牛蹦迪，左一个牛那什么，右一个牛那什么，这配合的挺牛那什么呀？兄弟们，去下路冲啊！上去先给他来一个奥利给，大脚一跺，我不打你了，我打射手，一个惩戒解决掉。亚瑟，你往哪跑？奥利给冲啊！嘲讽我，呵呵，打得不错，我勒个乖乖，我受不了了，上！草丛里还藏着一个人，跺一脚，先把亚瑟给他解决掉，剩下那个跑了，真是小母牛坐电线，牛哪什么带闪现。奥利给干他！一脚无人能挡，后面射手回头冲锋，一脚你往哪跑？二连击破他打着我，完了。奥利给干他！一脚减速，走不动了吧，铁铁？一斧子解决。中路来俩人，奥利给干他！击飞我又晕我。我先给你减速一个圈服，我的个乖乖，瞬间秒掉89%的血量，宝贝儿，这波真是麻雀啄了牛屁股，确实牛那什么呀？还有个李信，奥利给干他，又把我给起飞了，圈服之后我二技能来了，无坚不摧，奥利给干他，来我中路造次，靠近射手一个圈服，还有个法师干他。这波咱们有仇报仇，有冤报冤，瞄准法师，奥利干他，一脚踹歪了，追上去一斧子把他拿下，拔腿咱们就奥利给跑，后面追得快紧了，别慌，咱们等一技能回去反杀，奥利给回去，开启一技能圈服亚瑟，我惩戒，哎，我的惩戒了，我这乖乖啊，我又出门了，花木兰看见没有，奥利给干他，盖地圈服，先秒中单，这咋还有人抢头呢？别慌啊兄弟，搁这蹲着，要来人了，来人了，来人了，奥利给干他，后面跟着一大溜的兄弟跑，打不过打不过兄弟，先溜先骗出他们的技能，技能都没了吧，回去奥利给干他，被花木兰推了，拐个弯回来看他，哎，有母牛树蜻蜓挺牛那什么呀，花木兰，奥利给继续干他，一脚200块，亚瑟你往哪跑，惩戒减速，一斧子二连击破，草丛有人拐过去，奥利给干他，一下干出他的反甲，拐个弯冲进对方的阵型，一脚踹出补血，哎呀，小花木兰怎么还三连决胜四连超凡了呢，完了。我复活了，铁铁，奥利给干他，一斧子解决，真是个奇迹啊，我们没有完，我们还把大龙给打了，这是要翻天呐，队友都搁这转了3-4分钟了，就是不敢开团，看来还得是我，奥利给干他，溜溜溜溜溜溜，走走走走走，不要和别人硬杠，兄弟们，哎，情况有点不对呀，兄弟们，对面怎么全没了，就只剩下一个小中单了，还愣着干啥，奥利给上去，开启一技能，大招就是按不出来，距离不够，我拐个弯，我绕个圈，他又出来了，奥利给干他，复活甲打出来了吧，小宝贝儿，哎，水晶没了，好吧，就这样吧，谢谢您的观看，期待您的关注，我是豆豆，我行你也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